曼妮是吧？啊，我是宋东湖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本人比照片里更漂亮。谢谢。哦，我在海商证券做 MD Manage Director， 董事总经理，这是我的名片。啊，谢谢。我就是没听懂你的那个工作，时尚行业的形象顾问是吧？这是中间人介绍的吧？啊，我是做 sales 的，在 M 店。啊，你那个店东西卖的蛮贵啊。我们就站在这里聊啊。啊，不不不，我是要请你吃饭的，二楼有餐厅。好，这边请。啊，谢谢。路上开过来堵吗？啊，我是坐地铁过来的。啊，这边请。你以前参加过这种投行的午餐会吗？啊，真没有。我一想，两个人坐在那儿相亲挺尴尬的，我就干脆约你到这儿来，这正好是我工作常态的一部分，你也看看。来，这边。啊，谢谢。没事。你自己来就好。哎，我先给你来。这个小蛋糕特别好吃，我每次吃好几个呢。哎，赵董啊。我东湖。哦，咱一会儿聊，一会儿聊啊。走，咱到那边看看。谢谢我。哎，李董，你好啊。我东湖。咱一会儿聊啊。这个好吃。我现在管的 team 里呢有30多个人，算上 bonus 呢，年薪可以达到200万。一套房子是接父母来住的，还有一套房子可以用作婚房。哦，对了。你平时工作忙不忙？啊，还行。哦，其实我的工作呢，高强度、高压力，当然了，回报也高。我就希望我的另一半可以不那么拼，照顾好家庭。哎，李总，你好。我这套西服看起来是不是还不错？纯手工定制的。皮鞋也是，我跟你说啊，今天这个午餐会，会有很多金融大咖来，也不是谁都能拿到入场券的。当然了，也怪我，没提早跟你说。其实，你可以穿条正式点的裙子。啊，对了，我带你去认识一下他们吧，这样你下次来就不会那么紧张，对不对？不不不，过去看一下。我要拿包吗？这儿很高端的，没人拿。走走走，周总，这是我女朋友王曼妮。曼妮，你帮我和周总合个影。哎，等会儿，曼妮，你往后点，你别太近了。往边上一点。对对，往那边一点。对对对对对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拿酒了。我们三个碰杯，碰杯。一二三。海商证券宋东湖，海商证券宋东湖，海商证券宋东湖，海商证券宋东湖。记得又都是高端活动，杀人家干嘛呀？那些大咖他根本都不认识，哎，还老朋友，这，哎呦，人在江湖飘，混的都是人设，不是这个不是什么大事儿。从他约我在大堂见面就开始算计了，如果觉得我拿得出手呢，就带我去楼上的这个午餐会；如果看不上我，哦，就推说楼上有工作呀。去到会场呀，我就是帮他免费站台的女伴。还要帮他蹭照，哎，吃完了，你们吃啊？啊，我觉得呀，他是把最好的行头都穿在身上了。你还跟我说年薪200万，我看他也就在我们店里消费一两次的水平吧，一年。说话嘛，总是有点水分的呀。我听明白了，你的意思呢，就是说，以他现在的这个身价呢，还不足以让你。是他的缺点。哎，那以你的标准的话，现在也只能从我们店里的男客人挑老公了。我问你个问题啊，
如果有一个男的，他特别特别有钱，但是有老婆，绝不可能，这是我的底线。我们店里来消费的男客人，他要不就是结了婚了的，要不呢就是上了年纪的。这要什么地方都合适，然后他们还能看上一个小销售的，这概率太小了吧？那我也不一定要找我们店里的客人的了，反正我要找一个称心如意的，没有我就等，我都等了那么多年了。行行行，你等吧，我看你等到30岁的时候啊，嫁不出去，会不会后悔今天把他删掉？你不要搓我眉头好吧？嗯，找人瞧。有人吗？情况，我去打吧。你好，欢迎光临，米歇尔。你是王曼妮吧？你们认识啊？嗨，老朋友了。你有什么需要让他给你服务？好，没问题的。我们新到店的衣服和包包挺适合您的，这边请。谢谢。这些都是我们新到的，您可以随便看看。啊，这一条是我们这一季的新品啊，这个颜色卖得特别的好，它面料穿的会特别的舒服。那就试试吧。啊，好，这个颜色也好看的呀，而且剪裁很特别，特别显身材，我喜欢。买。啊，我们这一季还出了个包包，你要不要看看？好呀。哎，我拿给你啊。好嘞。这个包颜色很特别的，特别是上面这个花纹很别致，我喜欢。买。舒服吗？挺好的。要不要再试试这双？好啊。这个皮特别的软，穿得舒服。哎呀，王小姐，你的服务真好。应该的。怎么样？那您慢慢试，我就在外面。好嘞。有什么需要您告诉我。好。哎，你说这是不是缘分呢？啊，本来有机会做宋太太，在里面试衣服，非得把我微信拉黑，现在是站在外面给人家换衣服，还得穿鞋，你说何苦呢？我一开始还奇怪，就你这条件拒绝我，这傲气是哪儿来的？今儿我一看明白了，感情是你卖的贵。好看，我们品牌的衣服其实很难驾驭的，对于身材和气质的要求都很高。但是您穿的这一身，我觉得太合适了，是不是啊？就像私人定制一样。宋先生不是有很多商务活动吗？您穿着这一身陪着他，一定增色不少。东湖，我好喜欢啊。买，多少钱？不贵呀，也就4-5万，和您的年薪比起来不值得一提的。东湖，买，还嫌便宜了。哦，这样啊。哎，那我们还有同系列的皮鞋和皮带，都是走秀款，你要不要看看？好啊，配齐了更符合你的气质。快到了，去看看。宋先生，要是今天花的这些钱能帮你得着个老婆，也算是送佛送到西了。但是我不行，我太贵了，你买不起的。东湖，走吧。走吧。妮妮啊，妈妈就是想问问你，上次给你介绍的对象，一定谈得不错吧？我看不上。为什么呀？哎，这完全符合你要的经济条件。妈，我要想嫁的话，我分分钟钟都能嫁，但我又不是柜子里的商品，明码标价，认认条件。我跟你说啊，妈妈早就跟你说过了，你非要守着那大城市待着，求那个大富大贵，那你就得受着大委屈。
我也早就跟你说过了，我不要回家，我也不想找普通人。我要是想过小日子的话，我三年前我就能结婚了，我八年前我就应该在老家待着。那你说我这八年在这拼什么呢？我看你就是被这份工作给耽误了。你每天一上班，迎来送往的都是有钱人。可是这些有钱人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结果是什么样啊？高不成低不就。我愿意等，我不想将就。我等的时候也没有闲着呀，我每天完没工作。我在店里面已经什么客人都接了，就是为了能在结婚这件事上不用逼着自己凑合。啊，今天我请客，不喝吐，不许走。没问题。我不行啊，还得接儿子睡觉呢。我行啊，出来的时候都已经打好招呼了，反正喝挂了，好好来接。你们烦不烦啊？真是的，曼妮，别管他们，喝，喝挂了，我送你回家。嗯，太帅了，可惜了。革命友谊啊，不许对我有想法。哎哎，昨儿那茶哥又来了，你们看见没有？一进来就去试衣间，进了试衣间就脱裤子，还让我们进去给他挽裤腿。是谁？还不是你每一次帮我们，有没有？嗯，你有男朋友，有人建议，我又没有，我不出这招。不是，我不是这意思，我要说的是，陈女士那个单子就应该落你头上，这是老天长眼。就是。对的，在我心里啊，没有几个女人是我佩服的，曼妮属一个啊。上次那个，他老婆买包，他嫌贵，愣是要退，还在我们店里跳了一个小时，骂了一个小时，没有谁能忍的啊，只有曼妮。给他道歉，给他鞠躬。我们这一行不是人干的。又没有骂你了，你记着干嘛？不是人干的，我不也干了半辈子了，43了，还跪在地上给人试鞋呢。哎，我听说咱们集团年龄最大的销售也就干到45岁呢，所以呢，我今后又能干嘛呢？每次我一想到这，我就特别的焦虑。反正我想好了，干到结婚，爱咋地咋地。嗯，曼妮啊，你不应该焦虑了，签了那么大一个单子。我不焦虑，我能不焦虑吗？每次我妈打电话催我回家，房租涨价，护肤水见底，我就盼着赶紧回来上班。什么难缠的客人，无理的要求，对于我来说都不是难事，是幸事儿。我站破脚，说破嘴，卖出去的每一条丝巾，每一双鞋，都是实打实的回血剂。其他什么安慰我都不需要。我觉得你是需要一个男人吧？哎，没错没错。嗯，这个倒是需要的。我就希望可以有钱、有趣、长得帅的，就像那个 Brad Pitt。哎，你们谁在街上看到了，赶紧给我抓回来。明天就押他去结婚。我祝你明天上街就逮到一个。嗯。这个好，好不好？这个咱们得干一杯，来来来来来来。人起事的时候，什么都开挂。祝福我们所有人能够借着这个大单子的好彩头，就地起飞，起飞，起飞！妮妮，你的那个 super 大单总部批复下来了啊，破格晋升你为销售主管，恭喜你啊，妮妮！吓死我了！哎呦，妮妮，厉害！哎，还有一个额外奖励。欧洲游轮游，但是我拜托你，你找一个不忙的时候好不好？随时请假出发。谢谢副店。我也想去。嗯，上班。眼红。好久好吧，你眼红什么啦？到时候我给你带礼物。哦，你讲好的哦。嗯，男客人来了，您招待吧。心里不平衡，你抢了他主管的位置。嗯，去吧。你好，欢迎光临，米歇尔。你有熟悉的销售吗？那我可以为你服务吗？我们的男装在2楼，这边请。我们正好来了最新的秋冬款，衣服啊、包包、鞋子都是最新的，您到时候都可以试试的。不知道您对哪方面感兴趣啊？看看衣服吧。哦，衣服啊。那我们有很多的呀，啊，这边都是的。
挺好的。这个颜色特别的好，特别的适合你。手挺凉啊。不好意思，我帮您选的这条裤子是直筒略收口，穿起来特别显腿型，而且也不死板。嗯。怎么样，还满意吗？嗯，还不错。我觉得您应该属于低调内敛型的，所以我给您选的都是暗线 logo。就是我觉得这个胳膊抬的时候还有点不太舒服，好像是是这里觉得不舒服吗？有点儿。尺码是可以再大一码，但我还是觉得这个尺码最合适，有修身效果。是吗？行，那我就穿着这件走了，其余几件还有我自己的衣服一起包好都要。好啊，留个微信吧，需要的时候可以直接找你。没问题，这是您的衣服，您拿好。啊，还有这张呢是销售小票，您可以拿着它去对积分。送你了。啊？能借一步说话吗？你不说这张小票能对积分吗？就送给你了。今天几点下班？要不要一起吃个饭？不好意思啊，这个我是不能收的。就当是礼物了。无论这张小票能兑多少积分，我都不能收。哦，还有，刚才帮您整理衣服的时候呀，发现您的婚戒在兜里，可能是您试衣服的时候摘下来忘记带回去了，您千万别弄丢了啊！来，这个给你。一般我送出去的东西，也不习惯收回来。说是有销售拿顾客小票四对积分，全存自己会员卡里了。多少积分？折合成券好像一万吧。这么多啊！他不想干了吧？别说我们商场，这在销售圈也是大忌啊。这事要传出去了，哪个牌子还敢用呢？哎，是谁这么想不开？我也不知道。哎，你等会儿，我去打听打听。哎，别呀！哎，你别凑热闹。一个男的比我还八卦。徐总，你就是王满妮。啊，看一下，上面的会员卡是你的吧？不好意思啊，这个我是不能收的。一般我送出去的东西，也不习惯收回来。是我的呀。有人举报，昨天这张卡里啊存入了23万的消费积分，这按照我们商场积分兑换礼金的原则，可以兑换11050的等额消费券。不是我没有四对积分。我们已经查了你店里的销售记录，你确实有一笔这个金额的销售单，这个没错吧？是的呀，但是我没有四对客人积分呀。那个徐总，其实按我的个人感觉，我觉得曼妮绝对不可能做这件事情的。她最近刚刚升了职，按照她平时的为人处事，还有她这段时间的状况，她没有必要为了这个10000块钱去做这种坏名声的事情的呀。
你要知道，我们商场开业以来，这种事情这还是第二次，上一次的金额还没有这么大，涉事的销售也是开出处理的，这种对我们商场名誉影响非常坏的行为，我们必须严肃处理。各位领导，这张会员卡和销售单确实都是我的，但并不能证明是我自己去兑的积分啊，这关系到我的声誉和职业前途。我有客人的微信，如果我能请他来为我证明我没有拿他的销售小单的话，那是不是可以还我一个清白了？一天时间吧，如果你能证明你没拿，我们再做讨论。谢谢。我没法做这个证。您看到了呀，我确实没有收，而且是您亲自把那个小票给扔掉的。我是把它扔掉了，可我现在也怀疑你是不是等我走了以后又偷偷捡出来私自去兑了。好，就当是我收下了。您能不能帮我去证明一下这张小票是您赠予我的？这我不能，当面说不要，背后偷着捡，这可是另外一种性质。这件事情真的关系到我的工作，能不能请你帮帮我？你这是干什么？你别这样好吧？你这不为难我吗？你在我公司楼下的同事看见一个小姑娘跟我这样，我跟我老婆都解释不清楚。请你帮帮我，我求求你了。我帮不了你，对不起。买了点水，来来来，辛苦了。我还给你们买了点宵夜。哦，老张，你帮我看看有没有这个人，这个女孩，有吗？都反复看了，实在找不到你说的这个人。副店。我跟你保证，这件事情真的不是我做的，我没有蠢到这个份上。哎，你可不可以保我呀，亲爱的？现在这件事情已经直接捅到商场物业了，这完全超出了我能够控制的范围。不是不是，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我给你看。你看，你看啊，这一组都是 A 加客户，总共12个，是跟了我很多年的客户，是能够帮助解决销售差额的客户。如果这件事情非要冤枉在我头上开除我的话，那我就把这些客户都带走的。曼妮，从我个人角度，我非常非常相信你，但是明天这件事情就要报给店长了，报给总部。你觉得以我的能力，我可以左右他们的想法吗？还有，你一定要记住，你刚才跟我说的话，千万千万不要再说了。我已经觉得我们是谁啊？再牛的销售，客人就是为这个品牌在买单。你把这身衣服换了，走出这个店面，你是谁？你还要把他们带走？你带去哪儿？行了，你收拾一下吧，早点回去。行了，副店，哎，是不是有我的快递啊？对，小青姐，谢谢。冯曼妮，钟小琴。太好了，在这儿碰见你。我一直想着还你钱，上次去店里没找到你，我去给你拿啊。你认识他呀？对呀，怎么了？他就是那个私兑积分的销售。啊？所以到目前为止，你没有什么证据能够证明你所谓的清白，对吗？真的不是我，我没有私兑积分。现在已知和清晰的事实，积分和消费券都在你名下的卡里。既然有利可循，人肯定是不能再留用了，并且我们也会通报各大商家，对这件事情严肃处理的结果。开会呢，你干嘛？徐总，我可能能帮他证明一下，万一不是他干的。
他要是被冤枉的，那以后他在这行都没法待了呀。钟小琴，你干嘛呢？其实不用很麻烦和很多时间的，你们去查一下前天下午3点到3点半之间四楼收银台这张单子存单是不是那个时候存进去就行了。对。停，就是他。方大，你认识这个人吗？不认识呀。哎，这不是咱俩那天巡店的时候吗？对呀、啊，我那天正好经过，听见他在说你的名字。我曼妮是吗？对，好，在这里签下名。情人节吧。名字一样，长相差好多。可是这个人我肯定不认识的呀。就是觉得有点眼熟、他会不会是你们顾客啊？要不然你翻翻朋友圈。我是不会道歉的，我辞职就是了。Linda， 大家在一起工作这么久了，你干嘛这样？不爽不高兴成吗？这个店里不是只有他王曼妮拼命，我每天也是站满10个小时。旺季的时候我也是3天5休。销售主管的位置，我也等了2年了。他凭什么插队？就因为运气好，那个大单子砸到他头上，这公平吗？那是我努力挣来的，不是你努力了，就可以抵消我的努力。但是你占了我的位子，我就没位子了。我也不想再这么继续耗下去了，特别没劲。没劲就不要干，谁被你这样的人爱上了，真的是。这坑同事确实不太对吧？你就少说两句吧。行了行了，大家别闹了。这件事情毕竟关系曼妮，要不要报总部处理？曼妮。你做决定吧，曼妮，报。Mars， 那就按照规矩办，怎么处理我，就怎么处理他。所以我没什么好抱歉。什么德行这是？好了，爸，我好久都没有包了，不知道味道怎么样。看着就知道一定好吃。小琴，如果这回没有你的帮忙，我可能现在已经回老家了。说句谢谢，我觉得都年轻了。那我们就以水代酒。好。你实在是太客气了。我那天刚好碰到嘛，你先尝尝吧。嗯，怎么样？好吃啊。嗯，哎呀，现在的世道，都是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只要不是自己的事儿，大家的本能反应呢就是躲避。像你这种往上冲的，还为了我得罪领导，真的是稀有了。我没你说的那么好，我有私心的。我怀孕了，你要替我保密啊？真的？嗯。那恭喜你啊！你都不知道，我这个人平时有多怂，从来不敢顶撞领导的。这次啊，正好被我碰见了，我就想，我不能坐视不理呀。
而且也可以给肚子里的宝宝积点福报嘛。那我得谢谢他。哦，对了，我听说陷害你的那个员工是因为跟你竞争同一个岗位啊。嗯。本来我也能理解他对我的敌意。但是他这次呢踩了我的底线，我就只能请他走人了。这座城市充满梦想，也充满诱惑。你去火车站，去机场看看，每天有多少人来到这个城市想要扎根，又有多少人走。一年年毕业的想要留下，一车车打工的想要留下。喏，就像这杯水，满了总要溢出去。所以我们只能拼命地往下扎。给自己增重，才不会被挤出去。我来到这个城市八年了，我到现在真的都没有什么归属感，也不清楚自己的未来在哪里。哎，你看怎么越说越伤感了呢？我们今天吃这顿饭是为了庆祝的。不管怎么说，你都留下来了呀，而且还升职了。我是很认真的说，以后遇上什么我能帮上忙的事儿，你一定别跟我客气。嗯，我跟你一样，也怕欠人家。好的呀。您好，我叫张志，来。啊，谢谢。大兴。哎，小心啊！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！你当心，你当心。哦，没事吧？差点破了。啊，我说这个棚子。小王，今天约你到这个篷船里见面呢，你别误会，主要是因为你也知道相亲这种事嘛，成与不成的，男同志当然没什么，还是考虑对你的影响怕不好。对我也没什么影响，相亲也不是什么不光彩的事儿，没什么可避的。嗯，在我这儿还是避避好。哦，对了，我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，我叫张志，35岁，属牛，硕士学历，未婚，恋爱经历呢？上次谈恋爱还是读研究生的时候，在南京读书，毕业以后就回来建设家乡，现在是规划办的一个主任，官不大，但责任很重，我也是希望。学有所专，学有所用，用自己的光和热，把我们的小镇建设的人人富足，家家富裕。你这么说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接话了。是，那以后我多跟你讲一讲，你这个思想境界很快就能提高起来了。啊。喝个水。谢谢。哎，来。谢谢。张庆。谢谢啊。走了。哎，没事吧，小张主任？哎，周末来游船啊？啊，跟朋友一起逛逛。哎。哎，小张主任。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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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个，你哪天有空啊？带您朋友到我这个鱼塘去尝尝鱼鲜，顺便看看我这治理的符合要求了不？你要是都弄好了，就把材料递上来，肯定有人去检查的。我还要亲自跑一趟。不过我跟你讲啊，这个水系治理是重中之重。这条水系从居民饮水到游船休闲，全靠它了。
这可是我任期内最要做好的事情。是是是，有您这么年轻有为的主任，那是我们的福气。那行，那您忙，我就不打扰您了。好嘞，拜拜啊。拜拜。你呢，刚回来，对家里的情况肯定不太了解。这样，我带你好好逛逛啊。看看这里面漂亮的吧，我跟你讲，这种景致啊，上海是没有的。哎呦，打牌啊！啊，哎，坐坐坐坐坐坐，你小心，你牌被看到了，你小心点。啊，你当心啊，台阶很陡的。哎呦，还拍照啊？还化个妆吗？今天？哎，野叔，哎，你好。啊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有时间吧？啊，来，钥匙来。哎。哎呦，这个旗下，哎，你这都没了吗？这把，吃饭了。哎，你投降吧，你再摆一盘吧。啊，哇，不要了，不要，不要了，谢谢啊。不用了，不用，你们自己去。哎呦，我跟你讲，小镇就是这样，就是人味足，叫什么？人间烟火气，很有意思的。帅兄弟回来了？啊，回来了。半夜玩回来了，哎呀，妮妮，好好好好，你可回来了，累了吧？快回去，进屋歇歇。进去，跟我们好好说说。挺好的，跟我说说细节，就是挺好的呀。谈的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挺好的。来来来，喝点水。哦，你说说，说说，你跟张志，哎，去。擦手，你说你都在外面跟着张志逛了大半天了，嗯，我一看，幸亏你没穿着高跟鞋出去，不然的话我还给你送上旅游鞋呢。你知道我去哪儿啊？哎呀，张志带着你到处逛，路上好多人都看见了，都向我汇报了。你这叫人肉监视啊？什么人肉监视啊？是人家张志。人品太好了，哎，太受欢迎。你妈说的没错，要介绍啊，就给你介绍那最优秀的。你看看人家张志，哎，又有学历，人品又好，完了又有一份好的工作，主要是他还是个未婚。哟，这儿有多少姑娘都追着他呀？那他为什么不结婚呀？不会是有什么隐疾吧？快，酸，不吃苹果，我告诉你，那是人家小张条件太好了，眼光高啊，给他介绍了好多个姑娘，人都没看上。是，哎，据我分析啊，这小张主任能够带领着这么走，那肯定对你很满意哦。我说他为什么约我在船上见面，还说怕对我影响不好，原来是掩人耳目啊。哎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我觉得人挺好的，就是爱打官腔。那是你见识太浅了，人小张主任在我们这儿可是有口皆碑的，为民谋福利。我跟你说，你要错过了这个机会，你就吃后悔药吧。妈，你每次给我介绍对象的时候都说这句话，怎么一次也没见我后悔的？好吧，你啊，我跟你说，你认真听好。张志，是你这一次最好的选择，你一定要跟他认真谈，好好谈，听见没有？听见，听见。说完了吗？那我回去换衣服了啊。去吧，去吧。你晚上给我做那个饮水鱼啊。好的，好的。吃不够啊，还要吃。天天吃都吃不够。不要天太冷啊。哎，好的，好的。你看看，放心吧。我去弄鱼去。对对对。哎，在冰箱里吧。在。还有吗？化好了都。哎呦，好好好。哎，老姜，来，吴姐，小姨。王阿姨，你准备这么多菜啊？对呀，今天帮你准备了羊肉、毛肚，真的。爸，今天什么日子啊？今天重阳节呀。老话说呀，
重阳节吃糕，今后的生活啊会节节高。这么快呀、啊？我帮你吧。哎，不，你快进去进去，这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哎，你们那个，哎，那个你鸡蛋给你，小心。老杨，老杨，来。哎呀，妮妮啊，你看，哎，来了。天哪！啊，谢谢，也祝贺你妈妈健康啊！哎，哎呦，你看看，对了，这个我要拿给小哎，丽萍，小李家人送来的，哎，小花，你想吃什么吃什么啊？哎，过去，多尝一点啊！谢谢，健康，哎哎，谢谢，爷爷奶奶好啊！哎，好嘞，小伙子，妈，这送来换去的折腾一上午，菜还不是这几道菜啊？耶。吃的是传统啊，你在上海待了八年，把这传统都忘了呀？太复古了，我哪记得起。我们这儿小城市里，哎，年轻人都是这么一代一代传承下去这些习俗，感情越过越浓厚。嗯，吴姐，哎，我看这羊肉，羊肉加的对不对？来了，吴姐，来，你快去吧。来，妮妮，啊，知道你喜欢吃啊，来，多吃点啊。谢谢。嗯，你留点肚子。我跟你说，那个羊肉不好。哎，来了，小张主任，这个羊肉您就好了，添麻烦啊。哼，您太客气了，那您先吃上。哎，好嘞。小王，我跟你讲，这个羊肉是我妈妈亲手做的，我特地带过来给你试一试。来，尝尝。今天是不是镇上所有人都在做这道菜啊？我妈今天也给我做了这道菜。那当然了，传统文化嘛，肯定要沿袭的呀。我呢，也是去过大城市了，嗯，可是越去大城市呢，就越觉得，我们中华民族很多的这个传统文化还有传统美德，只有在像我们这样的小镇里面，它才传得下去，嗯，才能发扬光大。这也是为什么我选择回来的原因，因为这里啊，人情味重。嗯，哎，小张主任，我们慢吃啊。哎，好嘞，慢走啊，先走吧。哎。你别走那么快，刚吃饱。这里所有人都认识你啊。现在你知道为什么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还是B B好。哎，你回来也几天了，怎么样，适应吗？嗯，说不上来吧，好像感觉大家每天都在玩，大家来找茬，都在下意识的找不同。怎么找？嗯，你看我啊，在家呢，每天都有热菜热饭。出门呢，在街上呢，所有人都会跟你打招呼，各种同学朋友的聚会也不愁没人跟你说话，好像是人跟人的距离更近了，但又不只是地理位置上的近。小王，看不出来你这个境界很高啊。哎，你知道吗？就这些年啊，陆陆续续的从大城市回来的人，我也见过几个，他们身上都带着那样一种莫名其妙的优越感，那回来之后就看这里不行啊，那里不对啊，那样特别不好。我觉得其实也能理解啊，你看我也有失落的时候，比如啊，我喝不到在上海经常喝的咖啡，看不到想看的展览，尤其是我看到我以前那些上海的朋友发的朋友圈，你看我回来不过也就这几天吧，但就是怎么看都觉得特别的新鲜。这就叫浮夸，啊，浮夸。就会带来浮躁，人就是这样被慢慢的腐蚀掉的。在大城市，人越努力就越不满足，越不满足的人就越难得到幸福。你看看咱们这里，所有人都不追求那些虚的东西，每个人都把自己的所有注意力放在怎么过好自己的日子上。哎，人为自己活着，这样的日子他难道不好吗？看得出来你很热爱这里。那当然了，人总不能忘本嘛。是这
我在外面开了间房，约着艾琳帮我做一下电商推广方案。那你带这么多东西还不回来了？他平时都要上班，周末要带娃，所以我想趁这个时候把这个方案弄好。我在他公司附近订了个酒店，这样他明天一早直接去上班。那你也要明天再回来啊？我看看吧，要是今天早我就回来，要是不回来我也告诉你一声。让陈旭送你吧。不用了，老公，我自己开车就行。啊，还要带什么？带上吧。好，走。哎，陈姐，哎，你待会儿送子妍去早教班的时候早点，千万别迟到了。好的。那要不一会儿我买点吃的喝的给爸送过去吧。哎，那正好，我前段时间给爸买了件羊绒衫，一直还没机会送给他，本来想着这两天去送，那你待会儿帮我带过去吧。行。眼看天气就要转凉了，你一定要叮嘱他穿上，千万别冻上了。放心吧，老婆，没问题。哎，吃好了吗？老板，买单。哎，来了。哎，小江主任，不用不用，哎，您吃好就行了。哪有这样的事情啊？开店做生意的。哎呦，小江主任，真的不用。您听我说啊，小江主任。上回我儿子着急动手术，是您给垫的医药费，这顿饭钱我收您了，那以后我怎么做人呢？一码归一码，你开店做生意收钱是规矩，来拿着。真没多少钱，小张主任，坏不了什么规矩，我就是想表示一下感谢，真的。那咱下不为例，下回您还来就行。老板，买单。哎，好嘞。那我先忙去了。走，走了，好，慢走啊。哎，哎，慢走。拜拜。爸，顾家让我给您带了些生活日用品、水果，还有这水饺和芝麻糊。水饺您晚上饿的时候可以自己给自己煮点啊。还有这羊毛衫，顾家特意给您挑的，您看看合不合适啊？哎呀，你别让他再给我买衣服了。我都替你们心疼钱，顾家多会过日子呀、啊！他买这些东西都是性价比最高的，您就不用为了钱的事儿替我俩操心。水果您记得吃啊，老陈。最近佳佳是不是特别忙啊？啊，空山茶卖的不是很理想，着急上火，天天往出跑。那他就没有时间照顾家了呗？爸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。再说家里边不还有我的吗？您放心吧，我们两个不会因为这点小事闹情绪的。哼，那就是我小人之心了呗。瞧您这话说的，爸，您看看呀，这颜色你喜不喜欢？哎，对了，陪您再下两盘棋呗。我不下，棋太臭。臭您才教教我呢嘛，不然怎么有长进呀？是不是？我能问你个问题吗？问。大家都叫你小张主任是吗？那你爸不会是大张主任吧？你以为我官二代啊？大张主任。是这样的，我呢就一直让他们叫我小张，结果他们非得叫主任，叫来叫去的，就变小张主任。这样啊，我跟你一样都是草根儿，有今天呢，全靠自己。我们这是往哪儿开呀？不是说看电影吗？我家边上就有个电影院呀。哦，南贝宇家特别好的电影院，我们去那儿看。到了，哎，
喂，哎呦，到了到了到了。哎，那个票找谁拿呀？哦哦哦，好了好了，有数了有数。好，行哦，拜拜。那个，稍等一下，他们那个票送出来。小李是吧？嗯，这是您的票。哎、好嘞，好嘞，谢谢啊。嗯、没事，来进去吧。35块钱的电影票，干嘛非要跑那么远的地方来占这个便宜呢？这怎么能是占便宜呢？刚刚那个电影院，我一个好哥哥在那儿当负责人，你懂了吧？啊，所以我们是来捧他的场吗？也可以这么说呀。是这样，咱们俩今天到他负责的电影院白看一场电影，那明天呢，他就可以带着家人或者朋友到我妈妈开的饭馆免费搓一顿，这样一来一回呢，钱上谁都没什么损失，但是情分就增加了，不好吗？以物易物啊。哦，这不是原始社会吗？原始有什么不好啊？非得像大城市那样吗？家家都关起门来过日子，在电梯里都不想碰到熟人，刚看到有人眼熟立刻低头扣手机，那样的日子多没意思。那人情难道不是最难还的吗？哎，起码在这儿，人情一点都不难还。在家里啊，人情可是最硬通的货币。哎呀，怎么跑了？哎，你好。来，这给你。这是什么呀？我听介绍人说呢，你回来还没找合适的工作，刚好我那边呢，有个职位空缺，是适合你的工作，就是做做文案、资料整理什么的，挺轻松的，我就帮你安排了。这个算走后门吗？谈不到的，我也是正式的帮你递了简历，层层审批下来的，还是你呢，资质过硬，又在上海刚回来的，这么大的事儿呢，我可做不了主。但你怎么也不跟我商量一下就给我办好入职了？是你妈妈把你简历给介绍人的，因为这个工作呢，待遇各方面还真是不错，我想老人们肯定是蛮满意的，你应该也没理由拒绝啊。那谢谢啊，我先试试吧，如果干不好的话就算了，就别给你添麻烦了。谈不到麻烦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啊，好。好嘞，啊！哎，小张主任，哎呀，留下来吃饭吧，我菜都做好了。哎，没事，我那边还安排了事情，我下次吧。哎呀，你看，你这吃去了。好好好，下次工作，那有空来，有空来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
回吧。啊，拜拜，下次再来嘛。我是让他在这一块儿准备的乱七八糟的菜，感情联系嘛你。哎呦，就那么几行字，你要看那么久。那我说什么来着？啊，张志好不好呀？你看看现在，人生大事都解决了啊，对象、工作都有了。我跟他什么关系都还没有呢？你什么叫什么关系都没有啊？你可不能这么拎不清哦。这个张志可是你最好的结婚对象了。哎，妮妮，你没忘记高中的时候有个女生叫陶谦，就是跟我争班花那个呀？对呀，现在她不会跟你争了，她已经结婚生孩子了。早在两年前，她一心追着那个张志，人张志没看上她。你看看你现在，她对你多好啊啊，帮你把工作问题都解决了。珍惜啊！我跟你妈，不图官，也不图财，只图她人好、性格好，图她将来能够对你好。哎，我说妮妮啊，你这么痛快的答应相亲，是不是在敷衍我们啊？没有，没有在敷衍你们。嗯，没有就好，那一切就顺利啦，妮妮。好好谈一场恋爱啊！玉波，怎么又上我这儿来了？坐吧。玉叔，谢谢啊，走了。玉博，你这辈子都没有结过婚，你后悔吗？没结婚就后悔？那谁能保证结了婚就不后悔呢？都在人不在事儿，老拿自己没有的跟人家有的去比，永远不痛快。为什么到了这个年纪，所有人都要催着你去结婚、生孩子、过日子啊？催你的人自己恐怕都不明白为什么。随大流，怕你剩下。尤其是在咱们巴掌那点地方，谁也不想那么显眼遭人议论。我原本想着过了三十岁，我肯定会认命的，找一个不讨厌的人，顺顺当当的谈恋爱，然后去结婚。看你这样子，就是没认命呢。活到我这把年纪啊，没老伴儿，有儿无女，就这么一间理发馆。等我没了，估计他也没了。镇上的人啊，一辈儿一辈儿的来我这儿收拾头发，路过进来坐坐，都觉着我是个好相处的人。其实啊，我自己心里最清楚，我不好相处着呢。索性啊，我就一个人自由自在。好些人啊，到了都没活明白，是活给别人高兴，还是活给自己高兴。我之前在上海的时候啊，大家都是自顾不暇的，没有人会关心你的人生怎么样，你的人生会去哪儿。可是回到这里啊，只图自己高兴，
做不到的。反正我是不后悔，但我也不鼓励你学武。你是个女孩子，好些事情就更难了。不管怎么说，张芝挺好的。Hello， 你们布置的怎么样啊？都布置好了？对哦，我们在江城的咖啡馆呢。效率真高啊！哎，你好。你那边怎么样了呀？啊，我这挺好的，明天我就去上班了，镇政府的文员。那你是不是短期都不会回上海了？啊，欢迎你们到这里来玩呀！你们要是想我的话，可以来找我玩啊。是你决定了吗？你真的想好了吗？决定了，明天我就第一天就去上班了。好吧。哎。上次说你那个相亲对象叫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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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志，张志吧？啊，怎么样了？他呀，就先接触接触呗。哦。你好，需要来点什么？来杯咖啡。是这样的，我们这儿刚推出了一款新的绿茶，口感非常的好，我试过，你要不要尝试一下？不用了，谢谢，咖啡就可以了。好，您的咖啡。谢谢。慢走啊。您好，需要点什么？来杯咖啡。好。咖啡好了。您好，您要不要看一下我们的空山茶？慢走啊。不用了，要袋咖啡豆吧。我的茶不是很好卖吧？你看这绿茶，是我托茶社一个朋友推荐的，现在非常受欢迎，业界的口碑也非常好。刚刚泡好的，你尝尝。啊。怎么样？口感确实不错，很清香。难怪这么受欢迎，真是名副其实的好茶。再尝尝。回甘也不错，但是我看这款茶叶从外形到口感，跟我的空山茶还是很像的。这是什么品牌的茶？我回去也做做功课。这个品牌可真不得了。这就是大名鼎鼎。你的空山茶，这可是你说的啊，名副其实的好东西。顾佳，你要有信心。有信心。加油。谢谢江晨。哎，走。哎呦，你穿的这么正式吗？哦，我想今天是第一天上班，所以就得穿的正式一点吧。好看。我车停外面了，我们走过去吧。其实今天你不用来接我的，我可以自己去的。我知道你怕影响不好嘛。那这样，一会儿快到单位的时候呢，你先下车，你走过去，然后我开车进去，好吧？小张主任真是细心的呀，怕妮妮不认路还来接她，我们妮妮真是有福气哎。妮妮，快走吧，再不走，待会儿整条街的人都要出来看热闹了。是的呀。走吧。走。刚才实在不好意思啊。
因为大家对我这个人呢、啊，都比较关心，能出现在我身边的姑娘呢，自然就会成为焦点。不过你放心啊，到了单位之后，我的办公室呢在一楼，你的办公室在二楼。工作的时候啊，就是工作关系，不要把咱们这层关系带到工作中去啊。啊，这点我要提醒你了啊，要有分寸。我们什么关系啊？你恋人关系呗。我们什么时候定的这层关系啊？啊？不，那相亲之后了，我还愿意见你，你也还愿意见我，这不就表示？不，再见面的意思是表示可以继续相互了解、相处看看，然后才能考虑是不是男女朋友关系。再相处看看是为了考虑什么时候结婚，这是大家都知道的相亲步骤。这不是我的步骤呀，你往前看好吧，在开车呢。行，既然说开了嘛，也蛮好，省得闹误会。这种事情嘛，还是要尊重你们女同志的意见啊。那就按你的步骤来。谢谢啊。您的办公室在102，我带您去。新来的。你好呀，你好，我叫高玲玲，我爸爸和你妈妈是老同事嘞。我爸爸在那个泌尿科，你妈妈就在那个科室隔壁。哎，我叫周依然，我大表弟啊就是你小学同学。你妈是我妈的舅表姨母啊。我没有要占你便宜的意思啊，咱没亲戚关系，但以后咱们就是同事了呀。咱也不是外人，有空一起聚一下好吧。按辈分算啊，你不应该叫我刘姐，应该我叫你舅表姨才对。来来来，你的工位在这儿，来来坐。谢谢。哎，我们都知道哈，这小张主任的眼光啊高过头顶。哎，今天一见到你啊，才知道这些年他在等什么了。不是的，我和他没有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不说了啊，不说了。刘姐，您看我先做点什么工作呀？啊，没事儿，你刚来，先熟悉熟悉环境啊，不着急。哎，你早饭吃了没有啊？我家里带了紫米糕，你要不先尝一下？哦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谢谢。你爱吃什么跟我说啊。真的不用，自己吃吧。是，热腾腾的锅贴，多吃两个。我这也有好吃啊。那你，我这热麻的，趁热吃啊。你自己吃吧，自己吃。冷的不好吃。哎，好。啊，谢谢啊。来，赶紧吃吧啊。嗯。去上班前过来看看你。吃过早饭了吗？没呢。那要不要我陪你吃个早饭？要。你还想不想回北京了？我听你的。要不然我给你租一间公寓吧，你一个女孩子老住酒店不好吗？你不要心理负担那么大好不好？我现在有收入，可以让我继续在这生活下去，我也不需要你对我负责呀。你总住酒店，又做不了饭，老叫外卖，对身体也不好。我住酒店还是住公寓，我都行，因为你说你心里有我。哎呀！别碰，别碰，别碰！那水溢出来看不到的吗？哎呀，不好！
好意思啊，哎，小张主任，我不知道您下来了。啊，那个，二楼热水没烧开，我到一楼打个水。哎呀，我知道的，我懂的，我懂的。你们聊吧，我回去了。哎，别，我们有啥好聊的？你们俩聊，我在门口帮你们盯着啊。你们聊吧。啊。曼妮真是美啊，走路像走台步一样。咱们这楼道啊，头一回成 T 台了啊。还可以吧。郎才女貌，天仙配呀。哎，这个就是小张主任的女朋友吧？好像是啊，听说马上就要结婚了。是吗？这个女人长得不要太漂亮，要是小张主任不要，我分分钟娶了呀。哎呀，哎，这你都没听说过？这漂亮的女人，那都不是省油的灯。小王，你午休回去吗？离家近的都回去吃饭午休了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可千万别叫外卖，送餐可慢了，一个多小时要饿坏的。这样，从明天开始哈，你就不要管了。明天开始我给你带午饭来啊。那我先走了啊。是。哎呦，我好久没有看电影了。我也是。哎，咱们去吧。好。哎，好呀，好呀啊。晚上买点什么？哟，哎。哟，小张主任啊，张主任来了。嗯，妈妈你快去吧，妞，快去吧，快下班喽，主任久等了。哎呀，快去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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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张主任今天好帅。对哦，他那件西装好考究的，慢点开啊，穿的又新的，慢点开啊。好神气哦！拜拜，拜拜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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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里边写的都是中学生的事情。嗯，咱家孩子已经过了这个阶段。看那个爸爸，说话特别快，快得不得了。是吗？你慢慢听呗。妮妮来了，来，坐这看电视，蛮好看的。嗯。妈，我给你剥个橘子好吧？嗯。妈，那个有个事儿跟你商量一下。嗯。现在这个工作我做不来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太累了？累。人际关系太累了。我不想跟张志在一个地方工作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不想跟张志在一个地方工作？你们俩人在一起，相互有个照顾呀。照顾什么照顾？我跟他都两个人都没怎么着了，还照顾呢？现在搞得人尽皆知的，所有人都在议论我们。从小到大都没有受过这种关注，好吧？哎呀，那大家都是好心呢，没有恶意啊。那大家见了面，总要聊天吧？嗯。那要聊，肯定是聊那个最有意思的事情。妈说的对。我什么时候成为最有意思的事情了？现在是所有人都在看着我，看看你又怎么样啊？看看你是会掉一块肉呀？议论议论啊，那新鲜劲儿过了就没人提了。这实打实的好日子，是你自己的。如果你真的跟张志结婚了，那以后你就有好日子过了。妈，我在跟你说很严肃的事情，工作的事情。那跟我说什么结不结婚啊？现在都是没影的事儿。哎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回去睡觉去。哎你，哎去，说不走。哎，你脾气怎么那么大呀？小高，哎，你知道吧？啊，今天啊，我们对门口那个超市开张营业了。哦，嗯，满100减20啊。对，我们下午一起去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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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了。哎，曼妮来了。曼妮好。哎呀，不行，我不能去。就你事儿多。怎么了？我要接孩子，等接完孩子，好东西早就没有了。哎呀，
你想要买什么，你写个单子，我给你买了。对啊，这多不好意思啊！我要买的东西可重了，米啊、油的，哎呀，没事儿，咱们两个大老爷们儿帮您送回家。你俩就算了啊，平时事儿都挺忙的。就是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儿子下班来接我，让他多干点苦力。哎呀，那我就更不好意思了，刘姐。别跟我客气了啊，快写啊，快写。那我写了，写吧。哎，对了，刘姐，你那个时候说你儿子结婚准备要孩子。要上了吗？哎，可不吧！我最近啊，天天给我儿媳妇补身体啊。哎呀，也不知道今年能不能赶上。哎，今年生肖好，不冷不热，对吧？将来孩子上幼儿园啊，也不至于挤破头啊。对对对对对，看来得抓紧点了哈。抓紧，得抓紧。哎，曼妮啊，你说这事儿赶早不赶晚，对不对？对，曼妮，哎，我跟你说，我有一个同学，他是搞婚庆的，一条龙服务，不需要你操心，真的。我下次介绍给你好吧，啊，你就别操心了，早晚的事儿啊，快写你的单子去啊，下班我们就去了。对对对对，抓紧时间。主任呢？哦，主任好，主任好，主任好，是不是老三？哎，来一下。啊。什么情况呀？哎，你说这个事件的事情我知道了。这是啥子啊？我跟你说，你都已经传开。你们呀都不知道。怎么你知道？你知道？我也不知道。哎，你这说啥嘞？不是那个会务接待，你会不会做？我以前做过商品的 preview， 应该差不多吧。太好了，明天啊有个大集团的老总带着手下呢，说到咱们这儿来转转，看一看有没有什么好的合作项目。顺便再参加一个楼盘的剪彩，你看要是可以的话，你能不能负责一下接待工作？没问题啊，来这么多天了，终于有个像样的工作了。那就这么定了。好。那个，你看是不是找个时间，咱们两家人一起吃个饭？要是不谈工作的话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啊啊啊！好，对对对对对，怪我怪我。那就下班再说。好，拜拜。啊啊，下班再说。这回真的得抓紧复印发下去了。我姐上次那批就发完了。上回是个小失误。你放心，不会再有那种事情发生了。人家都跟我投诉。哎，是是是，哎，指挥肯定尽快啊。拜托你啊。啊，放心吧，放心。有啊，来一下。我刚才看你啊，你一直在看手机，是不是爷爷那边情况不好？我上一次有这种被人监视的感觉呢，应该还是我的高中班主任。我们在教室自习的时候，他的眼睛随时会出现在后门的玻璃上，那是我童年的阴影。对不起啊，我是真的很关心你。要不要帮你请几天假吧？我妈说还算稳定，让我等她的消息。好。有什么需要的话，一定跟我说，我可以陪你一起去一趟。谢谢，不用麻烦。曼妮，我知道，一个女孩子，一个人。在大城市打拼时间久了，你扛惯了。但是你现在回家了，万事都可以靠我，明白吗？我习惯靠自己了。哦哦，妈，
个事我先回去。哦，好。这段时间，谢谢你的照顾。这是怎么了？工作不开心啊？不是，我要回上海了。我跟我妈妈都约好了，下周咱们两家人一起吃个饭。你现在说回上海，你这什么意思吗？张志，我以为我在上海受了点挫折就能死心，回来求一份安稳。等我回来之后，其实每时每刻我都想回去。我已经接受那样的生活了，我不甘心，我还想拼。拼什么呀？人拼来拼去，不就是为了成个好家，把日子过顺当、过安逸吗？啊，你留下来，这些马上就都是现实了。人不能只为了成家吧？两个不同路的人，成了家，会比一个人更寂寞。你是我第一个公开的女朋友，那大家都认为我们马上要结婚了。我从来都没有说过要结婚的话。张志，我留不下来。小镇很好，家里很好，你也很好，是我的问题。你相信我，没有什么问题，啊，你留下来，车子、房子都是现成的，工作呢，稳定、轻松，生活安逸、自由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个地方它能给人安全感呀。你说看得见的，医疗、就业、教育、养老；看不见的，生老病死，在这儿这些通通都有保障，这有什么不好？你说的都没错。可是我没办法，我就是待不下去。张志，你很好，是我没有福气。对不起了。你站住！王曼妮，你想过没有？回上海三个字说着简单。可是你知道你回去之后面对你的将是什么吗？你一切从头开始啊！你年纪也不小了，比美貌一年一年的小姑娘年轻的，不要钱似的往上海冲，比事业是，上海看上去比家里机会多，可是一个人就算再怎么努力，在上海他都只能飘着。想定居有可能吗？我是过来人，我想告诉你的是，一个人啊，他有权利选择平凡又幸福的活着。那我也有权不选吧。再见。哪有你这样的孩子呀？说好了踏踏实实在家里过日子，再也不走了。怎么说变就变了呢？妮妮啊，你是不是太任性了？你说你要出去看世界，你在家里就不能看世界了吗？妈，留在你们身边，你们踏实，
我不踏实。你就再给我几年时间，你让我再到上海再拼几年，等我有能力了，等我稳定了，我第一时间就把你们接过去，行吗？我们都一把岁数了，我们折腾不起。你们不是折腾不起，你们是不想折腾呀。妈，你说我能在这生活吗？我能，我在这都长了20年了，回来觉得不适应，就是个时间问题。你让我再待上个半年一年，都能习惯。但这是个想不想的问题呀。家里很好，你们也对我很好，叔叔阿姨也对我很关心，每天到单位，天天同事给我送早饭吃。这种安逸和舒心，我相信一定有人喜欢过这种日子，但我就是不喜欢。我还是想回上海去，我在那里跌过跟头，想想还是不服气，我还是想要在哪儿跌倒就要在哪儿爬起来，所以就算吃苦我也一定要回去。这个原本是留给你结婚用的，现在啊，你自己拿着吧。今后的路怎么走，全靠你自己了。密码是你的生日。岁数了，你爸爸的身体远不如以前，我们就是想一家人在一起，可以有个相互照顾。你非要走吗？妈。我就是求你一件事儿，不在你们身边的时候，你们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
跟您告个别。我说什么来着？您那卷卷的头发拉都拉不直。还谢了您一个刹车片呢。走吧，踏踏实实的走，每一步都算数。哎呦，保重，走了。